是一种品味，也是一种趣味。想象力的无限延伸，创意生活 Life Design。现代人几乎每个人家中都有一部车，上山下海都靠它。而浩浩并没有很多辆车，但他只靠着一部玛莎拉蒂就打遍了天下无敌手了。嗨，美女，要不要一起去兜兜风啊？哇，真的可以吗？帅哥，可以一起去兜风吗？哎呀，当然不行啊，我开玩笑的而已嘛。那想占我便宜，门都没有。诶，那台车好眼熟哦。啊，是浩浩。诶，浩浩，浩浩。诶，有个熟悉的声音在呼唤我，一定是文文，文文。浩浩，文文。诶，好了好了。够了够了，哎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我要去找你啊，想要约你去喝个下午茶。哎，那你呢？怎么不在家里啊？哦，我刚喝完下午茶。什么？我迟了一步吗？怎么会？啊，没有啦，开你玩笑的啦。走吧，我们去喝下午茶吧。耶！经过了一段时间的奔驰，浩浩跟文文来到了一家拥有无敌景观的餐厅。哇，浩浩，这个餐厅你怎么能够订得到位啦？开玩笑，我是何许人也啊，打个电话过来就有啦。哎，不过浩浩，你的车啊就这样子停在路边，这样子好吗？不会被偷哦。哎，不用担心，因为我有气压传递锁，只要一有状况啊，马上就会知道咯。欢迎收听创意生活 Life Design 的单元哦，各位听众朋友，当你这个好不容易存钱买了一台车的时候，去找一个相关的这个防盗锁其实非常的重要。那市面上的这个防盗锁真的是五花八门，琳琅满目啦，到底有没有用呢？其实也真的是很难说。不过我可以确定的是，待会我要给你介绍的这一个锁呢真的非常的厉害。今天在空中呢，我们非常高兴邀请到的就是这个前警察大学教官谢文苑谢教官，要来跟我们介绍这个就是由谢教官发明的一支锁，叫做气压传讯锁。我们先欢迎谢教官。主持人、听众朋友，大家好。谢教官你好，我们想问了一下哦，这个锁跟气压有什么关系呢？可以帮我们简单介绍一下这个锁好吗？那么，我们民众任何的防盗锁，第一个字叫防，是；第二个字叫盗，盗，它用来防盗的嘛，防小偷的嘛，是没错。有没有效？问谁最准？问小偷。问小偷最准。小偷谁问得到？警察。是我当了警察，警官工作20年，是，所以我问了20年。嗯哼，所以我很了解说。当你们都在防的时候，我这只锁是叫做攻的，它能够进攻。是，有人侵犯，它都通知主人。通知主人。好，像我门被打开，嗯、因为车子离不开就是一个门跟窗。对，很多的小偷把窗打破嘛，偷里面的零钱，是偷里面的音响。对，那有的小偷是把门整个撬坏、撬开嘛，他不是门被打开就是窗被打破。窗被打破，就这两个。第一个进去的叫空气，是，所以我上面有两个 sensor 感应。它第一个感应空气，当空气进入车内，它就通知车主了。是，那这个距离是5公里内。一般我们开车出门的话，要把车子停在走了五公里的话，几率不高了，不会停到那么远了。好，那么我在警察工作里面一直分析说，什么是共同的特征？是，当你发觉这个村庄什么每个人都得这种病，他们是每天吃什么样的食物，喝什么水，你会一样一样分析嘛？对，找出为什么拿致命伤的？对，什么地方出了问题？那我们发觉说，所有的歹徒的行窃工具不一样，所有歹徒的行窃技术不一样，还有所有歹徒偷的品牌也不一样，有人偷进口，有人偷国产，是这么多的不一样。我们发觉每个车主有一个事情大家一样，就是人家在偷的时候车主不知道，车主不知道。对，那我们车主为什么你不知道？我就在 shopping 啊，是，我在卖场啊，为什么不知道？我在吃饭啊，因为现在餐厅没有一家能够把车停在你桌子旁边的，都要停在停车场。对，那么这一段距离的话，那我们就运用这样的科技的侦测，当有人侵犯的时候，一秒就传到你身上来，是，车主就知道有人在进侵犯。是是，那么除了通知以外，你还要有阻挡的功能。对，所以我们才会有把电子跟机械两个结合。他锁住你的方向盘的时候，歹徒没有取下它，他是没有办法开车的。是，所以你可以慢慢的走，大概可以挡他30分吧。那你就可以去问歹徒说，你还要忙多久？是，
这个我想这个校官一开始就先帮我们上了一课，这个有关这个防盗的一个概念哦。对，那校官刚刚讲到，其实这个锁真的就是一个该怎么说，机械跟电子的结合。对，电子的结合，因为其实它本身的这个锁的样子，其实就跟我们一般外面看到的方向盘锁，对，其实大概就是那个形状的啦。你就是先把它装上去了之后呢，这个我们第一关叫做这个机械式的锁嘛，可以挡30分钟。再来呢，那我要怎么样去启动这个电子的部分？电子我们现在设计的更新，就是说，你身上这个接收器，是你只要朝着锁按两下，它就启动，就启动了，按两下它就关闭，是，就这么简单。是，对，那其实它有一个很酷的功能，就是它还可以甚至可以侦测到，就是你是哪一个门被破坏，或哪一扇窗被破坏，甚至你用丢在车上都有用。是，这怎么做到的？事实上它就是说从不同的压力值的方向来源，那么每一个车主他们对于防盗的，就像你一开头的节目开头讲的说，观念哈，每一个家庭的一台车就像农夫的一头牛嘛，对，那一头牛50万80万你们都肯买了，那绑牛的绳子，哦，对啊，还省吗？这个就是一条绳子而已，是。那一样，如果说你有心要买一条绳子，你就可以选择是你要买棉绳，还是麻绳，对，还是钢绳，是啊，没错。那你就可以尽可能的挑，那钢缆，你要把钢缆拉断是不大可能，是。所以主持人，你刚有看到我这只防盗锁，对，它有这么多的侦测在侦测，然后立即的传讯，传送这么远的距离给你，是。这几乎都是在我们生活的范围内，你不外乎你现在去哪里，你车子会停哪里，人在附近，对，真正走超过1公里你就累了啦。对，刚刚讲这个它范围侦测是5公里远，而且我们警察工作里面我们发觉，因为警察常会统计，比如说我的辖区这个月发生了30件汽车窃盗案，是，我们会分析时间，地点，每一次都在什么夜市，为什么在夜市？因为车主停了以后会进去逛很久，是，它有足够的时间，对，所以你会分析啊，为什么都发生在这个时段？这个时段这个地点，比如说摩托车被偷最多在捷运站旁边，很多人骑去捷运站，搭着捷运走了，火车站，那歹徒就会挑这些地方偷，对，那我们是不是要把警力投入在这个地方？对，那如同刚刚我讲的，我们现在所有受害者在这里，所以当时我们在研发锁的时候，我们就强调了它是全方位。对，它是连玻璃打破，因为很多防盗锁常告诉你锁打不开，锯不断，敲不坏，那个就像药常说的，它的药不伤肝，是，但是没告诉你不伤胃，对，没错，那叫玩文字游戏，是，现在要全方位的防，甚至刚刚主持人我有测试给你看脱掉，对，接触到我轮胎就通报了，没错，而且它这个会附一个这个，它接收感应器就是一个遥控器了，它遥控器上面有图画，就比如说你今天你的是，比如说你的左前窗被撬开的话，它这个感应器上面显示的就是左前方有状况发生。那如果是比如说车窗的话，它反应就是车窗；那如果是比如说你这个车子被移动的话，它就是反应说你的这个有撞击力的这个不同，其实真的很方便。它是不是还有一个功能，就是我们晓得有时候可能这个歹徒他把车窗击破，他要的不是车。他可能是要偷你里面的东西，对，在这个地方其实它有一个很针对性的设计，对不对？请教官跟我们来说明一下好吗？最主要这只锁最好的是说都没有任何安装，因为很多车主他很怕就是装了会不会有油路的问题，是电路的问题，对，这都没有，都没有，甚至我刚刚整只用丢的，对，直接丢在后车厢而已，它都可以发挥功能，那么。任何东西它就是要贴到你的生活面，是因为很多车主很担心说我一台车买了80万，有的破百万，是万一装了什么东西，会不会副作用，也如同我自己在警察工作常看很多人装铁窗是为了防盗，但是没有遇到盗，结果遇到火灾，是，那就产生危险，对，所以任何东西不要有副作用，所以我这支防盗锁坦白讲它的功能跟效果都还不错，那么也获得蛮，这次也在法国巴黎获得了很棒的奖，拿金牌，是，而且大会也颁给我人类贡献奖，人类贡献奖，对，那我会发现，我先跟听众朋友提醒一下，是，我自己感觉全世界小偷，我想你们可能都有经验，出国的时候导游都告诉你们包包要背前面，外国小偷比台湾多，对，有没有？对，我们一定要保护好自己，因为安全很重要，是。所以安全我们希望说给各位听众朋友一个观念，因为刚刚教官有讲了，我说我自己在这个工作岗位看到太多，是，所以我常跟朋友讲说，尽量的他们拜拜的时候
买开心果，是吃开心果。嗯哼，他卖假偷刀，嘿，因为偷刀工艺有做花生，嘿，那花生都没糊啊。哦，你不要，你不要等到花生已经来不及了。是是是，而是你要事前有一个观念，是这个预防胜于治疗。哎，我用什么方式能够预防我的车不掉？是预防我的玻璃不被敲？是。那这个东西它很有效的帮你守护着，我相信你车主你去吃饭你也会比较安心。是，是那听众朋友，我们今天在空中呢，非常高兴邀请到的就是这个前警察大学教官谢文苑谢教官，跟我们介绍的这一支所呢叫做气压传讯所，我们再次感谢谢教官，感谢感谢，是创意生活 Life Design， 我们下次再见。创意生活 Life Design 由文化部影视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制播，让生活充满创意，打造创意生活。